卓荣泰今天把他的那个牛皮纸袋打开了，给你看4个单据，说整趟旅行花241万，哦，单据在这里，何立垮，哦，那另外呢还给你看邮局的存款簿，说呢我的确是从账户汇的，因为别人说是不是人家捐给你的啊？哦，钱哪里来的啊？哦，还公家出的啊？他说我个人的，从我的邮局账户汇出的，给你们看看啊。那徐巧芯说啊，这个价钱太便宜了，有打折啊。那另外呢，这个卓荣泰说呢，如果你们认为我可以报公账，我明天就去报公账。哦，你其实本来就可以报公账，你开始不要说你是私人行程，我自己出钱就好了。我也不相信大家会追究你，能够到日本去，基本上不是坏事嘛。哦，你说有多大突破不敢讲了，但是基本上，对不对？这个1979年，1972年日本跟我们断交以后，第一次有行政院长去嘛。虽然赖清德副总统也去过，不过那个时候是安倍参加安倍的家祭了哈。那另外到底有没有看日方人事啦？有人说这个民进党昨天有传出来说跟着高市长没有见面啦等等哈，重要的人呐。那个这个管碧玲也说他没有，当然有，一定有见重要人士嘛。问卓荣泰说。我见了很多拉面店老板，他不可能见很多拉面老板，最多吃1、2次拉面，他马上就回来，怎么很多呢？这个是很，我不知道讲，这个很无聊嘛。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见了日本重要的人，大家认为说，也许没有高市的，也许议员啊、国会啊总会有嘛哈，那你就把他当成拉面店老板了。我如果是日本的正好，我说你把我当成什么？我变成拉面店老板，很奇怪，我不是拉面店老板了哦。那第二个呢，讲这很无聊嘛，就是，我就不懂他们现在卖弄嘴皮哈。那有没有看高市啦？总统府说没有，哦，不是事实哦。那卓荣泰就问了哈，你们现在因为有立委说嘛，你有钱包机到日本，没有钱撤侨，中东有桥还没有撤哈。卓荣泰说好，我们用包机去撤侨，你们叶元之在立委敢不敢跟我同行？有什么不敢的？我今天如果立我就去啊，有什么不能去？我都去撤过桥了，对不对？你去撤过桥？对，就是第一次中东就第一次美国打那个伊拉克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就派了专机去撤侨，美国进攻科威特，然后我们就在这个约旦撤侨，我们那时候就去啦，那有什么问题？对，所以我觉得卓荣泰不需要挑战在野立委嘛，这不是也是你行政院长，你这不是很无聊吗？你派机就去，要不然说一起去。我如果在野立委，我说来。卓院长，我们一起去，一起坐飞机去吵架嘛，就变成吵架，没有意思了哈。那另外呢，这个国民党有立委说，到松子部搭机，在出发前呢有召集机密专案会议，卓荣泰就说呢，这是维安的考量，也不是我愿意。那我行政院长很重要，出去维安就会考量啊，一定会这样啊哈。那另外呢，也有议员呢去这个声援卓荣泰了，说外交是有意义的啊，他来不是没有意义的啊。那这个议员呢，他抛他跟卓荣泰以前可能应该不是这一次了，以前照相的这个相片是表示支持卓荣泰，我们看一下。这个原来就是一个，我说是为了棒球，为了鼓励他们一个私人的行程。那我不晓得为什么国民党的委员刻意要把我说成是公务行程，国内的民意代表。不用任何的证据，随意的指控一个行政院长贪渎100万，他不需拿出任何一个证据出来，一张单据都没有，就可以这样讲到全社会好像是不拿出来是行政院在说谎一样，指责别人是这种态度吗？如果有人认为这个单据有问题，你们可以提出来；如果你们认为我的汇款有问题，我把账本上来，这是不是我的名字？208万是不是汇出去的？来，诸位。这个之前呢，我在我的脸书上就写过，如果你是真的私人行程去看一场球啊，一个院长把中东局势放下来，然后自己包了一台飞机去看一场球，这样的私人行程，大家也觉得匪夷所思。可是现在让大家觉得公私不分的是，你一直说我这是私人行程，我为什么要跟你监督？我为什么要告诉你？但是民进党的周围人不断的说，哇，这是外交突破哦，他可能见到谁？我不能讲哦，是机密哦，哈。不断的去塑造这种你是公务行程，所以到底是公是私，你们民进党自己内部可不可以先整理好？
去之前呢，就说如果去之前呢做这个客机，或是被外界知道，就说哎呀会面临中共的阻挠啊，所以去之前要高度保密啊。现在你都回来啦啊，如果你有外交成果，有外交突破，就算你不能点名你见到谁，你也可以说你见到什么样的层级，基本上的外交成果是什么。如果都没有，我就真的是爽爽去看一场球，不可以吗？我有钱，不可以吗？可以。那民进党就不要一直说嘴，说这叫做外交突破。今天还要讲棒球比赛不重要吗？发展运动不重要吗？重要啊！但是不是你人去它才重要啊？你人在台湾，从你当上行政院长的那一天，你就应该要知道这些事情很重要，你就应该要全力去推动啊！请问一下，当卓荣泰人在现场看棒球的时候，事先我们中华队知道吗？不知道啊，所以不会因为你去打得更好或更不好。那你去就是为了要爽爽。这几年民进党执政这9年，最喜欢用什么？最喜欢去做烟火式的外交突破 ，biang biang biang， 看起来很漂亮，但是一瞬间以后什么都没有。这后面付出的所有的资源跟成本，他从来都不告诉我们。我问吴峥一个问题，我这点我始终不解你居然专机花那么劳师动众去看了这个棒球赛，为什么不看完那一场啊？总是看完怎么中途跑了呢？不为什么他就干嘛？其实我也不知道，因为我不知道他到底见了谁呀，对不对？但是他说见拉面店老板，对吧？这个因为这也是现在大家在讲嘛，所以怎么看到第6局？你把它看完至少那一场嘛，就后面好了啊，我知道了。我说我就要问他们，这怎么回事嘛？所以我觉得，我两个题目一起讲了。先讲卓荣泰这个，不过我觉得就是说现在去炒到说啊，这个包机到底多少钱，然后是华航是不是有打折哦？你说一般市价什么？我觉得这个其实真的是进入很枝微末节，然后不太有必要的事情。因为我觉得大家其实可以看出来啊，就是说为什么卓荣泰院长他把这个定位为私人，那不直接讲说我这个就公务行程？因为说实在，到底甚至我自己个人觉得，你就讲这个公务行程，你就用公家的钱，你就甚至说报公账，名正言顺嘛，对嘛？因为院长去看我们的国家队，你就算他只有这个行程，本身也是有它的意义在嘛。那更何况好，后面或许有一些外交上的接触这个我也不知道。那但讲回来，我可以理解，就是说这里面就是我相信跟日方是有某种默契嘛，因为中国很明显在跟日本算账嘛，因为中国跟日本是有邦交国，它毕竟跟台湾不论你说关系多么弱，它官方上现在是没有邦交的。那我们也看到中国就把日本的驻中大使找来讲了嘛，就是基本上在抗议嘛。那所以我觉得从这个层面上，其实大家可以理解嘛，就是过去不同党派的总统，你说李登辉95年去 Cornell 演讲的时候，其实他也是说我是校友私人身份去，可能那是一个外交突破。那甚至马总统2015年去新加坡见跟习近平马习会的时候，其实到最后也是双方互称先生嘛，就是一个私人会面身份。可我们知道，那当然是有你不论你讲外交上的意义或政治上的意义。所以我觉得这是就是说台湾我们基本上就会面临，因为我们特殊国情面临一个这样的状况了。所以我觉得其实说到底啦，我的个人观感，我认为他这趟当然是基本上公务性质比较浓，只是说他必须要声称是一个私人行程。那我稍微简短补充一下，刚刚301这个就讲这个就好了。就是因为行政院今天讲说，我们还是要争取ART谈的好结果嘛。那为什么会讲这样？主要是说，其实美国的贸易代表大使这个 Jamieson Greer 他有讲，就是说301前面要经过调查期嘛。那他现在公开讲说，这个调查到大概今年7月中。那其实你一算，为什么到今年7月中？就是因为他现在取代本来对等关税的122条款效期只有半年嘛，所以今年年初到，然后过了半年，差不多刚好7月中，所以基本上我认为这个美国301条款，它是要把这个122条款的15%拿来再置换的一个工具了。那只是说，当然是他这个刀还在人家手上，所以我们还是要尽全力去争取之前谈好结果。只是说，应该是我们还是在一个相对有利的基础上。那是主持人，我跟你讲，昨天当卓荣泰拿那个黄牛皮纸袋，那个纸袋，我们包括我在内，都有点半信半疑啊。对，我们想卓荣泰这么慷慨，那他今天你昨天有说他不够慷慨啊？不，他个性不慷慨，以他的个性，怎么就真的是从账户移出200多万呢？他真的秀给你看了，那我们相信了，而且还有一点佩服。他什么时候移的？但是我就要做一个，你有没有知道他什么时候移的？我不晓得。买票，你去买机票，你会先付钱还是后付钱？你朝那条路哈去钻牛角尖，你就不得分了。我觉得我们国民党团应该见好即收，而且要策略上要转换。我建议怎么转？不，我建议，因为原是在场嘛哈，你是委员嘛哈，我建议国民党团应该提议说这个是一个假施济公之旅，假施济公之旅，所以公费出。
怎么看都是公费，都是公家之旅，都是公务之旅。所以呢，国民党团建议所有的钱通通还给周荣泰。这公家出，这本来是公务之旅啊。所以呢，一个外交部要出来开个检讨会，到底是我们外交突破？因为你是最好的朋友，你去算什么突破啊？你如果去匈牙利，突破了；你如果去巴西，突破了，对不对？啊，你去日本有什么突破呢？所以呢，外交突破真的吗？还有老共你也真无聊，你就是连这个也管，你防毒要防到这个程度吗？你把这个毒看得太伟大了，所以你认为这个是防毒破功，你一点都没有破功。这就是让你们讲了，这是小事一桩嘛。你把它做大了，民进党政府就把它当一回事，结果我们全体国民就跟着被骗了，对不对？是应该这样做成附带决议，好好讨论。基本上了你填来关上呗。基本上我在第一时间我就有讲了哈，在我广播记者讲，我说卓荣泰要去这件事情没什么不好啊，但是你说多伟大的突破也不见得了啊。但不过他是第一个行政院长去嘛哈。那日本啊，我觉得日本啊，就是说你又想做好人啊，让卓荣泰去表示跟台湾关系不错，又怕老共，我这私人，我认为如果说卓荣泰可以称我这是公务行程，他早就称了啦。敲锣打鼓也讲了，为什么不敢讲？日本叫他不要讲了，他怕啊，他怕老共啊。日本一定说你要讲你是私人行程，对不对？所以他只好讲私人行程，否则你就不要来。对。那问题就是说，如果日本这样说，否则你不要来，我就不去了嘛。对。为什么一定要去？我去突破了什么？见日本国会议员，日本国会议员常常到台湾来啊。就是啊。你不是没见过啊？立法院经常有交流啊，对不对？他们还有一个什么日本什么团，日本无聊，老共也无聊。我说为什么这样？我们就跟着。为什么？譬如说，举例来讲好了，以前总统要过境美国，老共抗不抗议？也抗议啊。美国就来给你过境，又怎样？有什么好怕的？老共是一定会抗议的嘛，他怎么都会抗议嘛。他不抗议才怪啊！他一定抗议的。那你就都理他抗议吗？美国就不理他？那日本就要怕，那怕我就不去嘛，什么了不起啊？怕你那李登辉那个时候过境夏威夷，老美对他不好，他穿个睡衣接见美国的驻 AIT 的那个什么主席啊什么，百乐奇，他没有穿睡衣啦，就是便装啦。你反正我认为说，我台湾再小，我那个格调还是要有。对的，你格调没有了，他叫你偷偷摸去，你就偷偷摸去，回来还说私人。然后被骂了以后，你那证件为什么证据不拿出来？后来才去转钱的，我们是先就转钱了，后来才转。那我转了，谁坐飞机是后转钱的？你买机票可以后转钱吗？去了再回来，你就。好，传出来赖清德总统4月要被史瓦蒂尼邀请去访问，外交部证实说收到邀请了啊。那赖清德1年没有出访，所以呢4月会不会去非洲友邦？那其实去不是重点，过境是一个重点。到底在哪里过境？因为很远嘛，就算是飞机能直达，也要过个境啦，过境才是重点嘛。以前当然过境都希望到美国了。当然，欧洲如果有重要国家也不错啊。那需不要直飞？那赖士宝说呢，为了珍惜我们的邦交，没有过境他的地方，没有过境他地了也要去那就表示真的为了邦交，而不是为了过境赖士宝讲这个干嘛？那赖士宝意思就是说，不让你过境，你也要去了啊。那另外呢，那你是不要过境就不去了吗？你这意思是这样吗？这个可以不讲的，讲了等于白讲。然后呢，我们看林佳龙胖了，跟这个比起来好像胖了一点。赖清德说他现在飞了20万公里，访问了14个国家然后去年1年招待401个访问团，4105个宾客，然后吃了重要在这里设宴无数个宴席，所以胖了。所以呢，他是为国增重，我们才为国增重。他是为国增重，还笑他了耻笑他笑他胖了一般选举都会瘦，我看到很多选举人都会瘦选举跑我这样跑，我都把他当选举以前当成一个健身，有人选举胖的那我说怎么选举胖呢？
都是因为我以前是教授啊，我没有应酬啊。现在选举到处要参加应酬，都要吃饭啊，他就胖了啊。好，那么郑丽文又在谈，大家关心嘛，政协会什么时候？那说可能在4月以后哦，4、5、6了，上半年哦，从来没有规划在3月哦。事实上，之前有人问我，我也讲说怎么会3月呢？3月习近平要去，没有几天啊，怎么可能哦？那另外呢，孙中山先生逝世101周年哦，郑丽文说，我们国民党要重拾话语权，不做地缘政治筹码哦，话语权不能让民进党让其他人抢去哦。而且郑丽文一再强调，政协会是选举大利多，因为很担心呢，你政协会到底会影响到选举啊，尤其年底的选举啊，哦，县市长啊，什么县市议员啊，哦，郑丽文说不会，对选举是利多，而且越往中南部支持他的越多。越往中南部，大家越期待。有一种可能啦，哦，有一种可能就是做生意的，哦，卖伴手礼的，是，哦，我这次前年选副总统，我有个感想，在那个宣传车上哦，以前做生意的都不敢表态，做生意的踊跃跑出来，那个摊商啊，怎么说？为什么？生意很惨啊，没有观光客，一年少了1000亿的收入啊，大陆观光客帮我们赚1000亿啊。所以我相信做生意的有一些人，水果商、世家商什么之类卖水果在大陆，他们可能是欢迎的。希望两岸能够改善。我们看一下，这是我第一次以总统身份出访。2024年赖总统上任后首次出访到太平洋3个友邦，至今1年多前后传出出访消息都未成型，不过2度出访时间露出曙光。去年，外交部长林佳龙访问我非洲友邦史瓦蒂尼王国，与国王史瓦蒂3世会晤，递交总统亲签的生日贺函。这回总统有望亲自出访，替史瓦蒂尼国王过58岁生日。我国已经收到史国政府的邀请，如果总统有相关的规划，总统府会适时对外说明。证实有收到邀请，对此总统府表示，交由外交部回应，我国保守应对。倒是外媒证实，赖总统预计访问史瓦蒂尼，庆典日期还未确认，但此次庆典将耗资超过5000万兰特，等于新台币约9600万元，引起批评声。因为摊开过往历任总统陈水扁任内2度出访非洲，马前总统则在2012年访问甘比亚，2年后也到非洲，回程更过境美国洛杉矶。另外，蔡英文2018年搭乘专机直飞13小时抵达史瓦蒂尼，卸任前夕也庆建交55周年。因为我在史国的时候也跟国王庆生过，赖总统能够成行呢，当然对于两国的邦交必定有很大的帮助。总统出访消息总是只闻楼梯响，在最后1个月能否成行，关键在于外交应处能力。老沈，你这跟史瓦蒂尼有什么关系？哇，这个史瓦蒂尼以前叫史瓦济兰，那再加赖索托，这个是南非境内的2个独立王国，没有海岸线的，穷死了，穷得要命。赖索托就只有一家公司做我们的五阿口啊，这样也被这个川普盯上了。我跟你讲，以前我们有一次，我们的元首去访问，不晓得赖索托还是史瓦济兰，可能2个都有。那他们是穷到机场没有所谓阅兵台，所以他们要让我们的总统跟他们的国王一起阅兵啊。那个阅兵台是临时搭的，就很简陋的一个木头搭的然后呢，他那个阅兵台旁边还有一个 buffet， 就是给大家吃东西的，就是等一下阅兵完，就是大家在机场吃个 buffet。你晓得我们总统下飞机了以后还没有阅兵啊，东西被吃光了，你知道吗？这个穷国啊，难得看到那种buffet的场面，才不管你阅兵不阅兵，就把它吃光了。我们需要这样的邦交国来撑场面吗？这个叫虚的，这跟我们要假释济公去看棒球，然后呢去日本，这都是虚的。我不是认为台湾的国际地位不重要啊，但是要务实，不要务虚啊。对，我非常同意啊，特别是大佬最后讲的，就是说台湾的外交要务实，不要务虚。典型的卓荣泰，他用私人行程其实是包装，完全是公务的规格嘛。他用这个停机坪用松指布的停机坪，这些都是公务规格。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卓荣泰在面对这件事情上面呢，
一开始呢就故弄玄虚，然后呢他所有的坑呢都是他自己挖给自己跳的，因为他说是私人行程，所以立委当然就会问他说，那你机票的钱，那你包机的是怎么样？那你为什么可以用松纸布呢？然后他又说所有的东西都是我出的，拿着一个牛皮纸袋这边晃来晃去，然后不揭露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然后今天呢公布了那个单据之后呢，又在讲，你大家又被大家抓到，就是说你明明就是3月7号去的，3月7号去的，可是你到3月9号才买机票，你就会想到那样的一个场景，就是说不得了了，不得了了哈，因为你讲这个私人行程，立委很敏锐嘛，在野党的立委非常的敏锐，第一时间就要你说清楚讲明白，那你那个机票钱是谁出的，包机钱谁出的，所以说被俩掉，所以他赶快去汇款。我就说，一个堂堂正正、大大方方的，虽然说不得已，因为我们跟日本之间没有邦交，有很多的顾忌，所以呢，你必须要说是私人要私人。可是你走到哪里都是行政院长啊，所以如果说你行得正、坐得端，然后也是一个比较坦然的态度，就没有后来的那些横生枝节的问题，这些问题都是你自己造成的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说，他在讲到他自己这礼遇通关的，他在讲到说他用这个松纸布的停机坪的时候，是因为呢怕带给其他民众的困扰。我觉得这个民众会有些什么样的困扰？你今天呢就是一个包机这样起飞的话，你当然可以用民航这边的包机嘛。你既然动用了松纸布，然后松纸布又前一天开会的话，他本来就是以你当做这个行政院长来看待。而且今天这个日本，刚才这个大佬讲说，日本呢就是要显示台日关系友好嘛，所以让卓荣泰去啊。但是呢，其实日本呢，他其实就是要借着卓荣泰来恶心中国大陆嘛。就是我搞个这个台湾的行政院长去了，你大陆一定会抗议的啊。马英九跟这个中国大陆的关系也很好啊，但他这个去马来西亚，大陆不是也一样抗议？他那时候都已经卸任了哈，他就是要拿卓荣泰呢去恶心这个中国大陆，然后呢，在被大家发现了之后呢，一点颜面都不给卓荣泰。官房长官直接讲说，私人行程我就没有什么好评论了。好，他连一个说我们会给予他旅行上面的便利呢，他都不提。行政院长走到哪里都是行政院长，你只是说你利用你假期的时间去，他没有什么私人不私人的问题。我就记得就是连战呢，他在当行政院长的时候，他过境啊，我们的无邦在欧洲的一个国家，我们在欧洲除了教廷以外都是无邦交嘛。然后在这个安检的时候呢，对方的这个海关人员呢要帮他做这个检查。连战呢，当下呢，第一时间的反应，他就退后一步，他拒绝这个检查，因为呢，你如果说不给他相当的礼遇的话呢，他不能够随便这样子接受检查的，因为你伤的不是我个人连战的旅行上的不方便，而且你伤的是中华民国行政院长的国格。所以说那个时候的胡志强啊，应该是外长吧，他那时候看到连战这个举动，他就觉得说，他也学到了一课。那我就要问，卓荣泰，你到你的专机、你的包机到了日本去的时候，日本有没有给你相对应的礼遇通关？然后讲到这个史瓦蒂尼的部分啊，我是因为我们的外交处境真的非常的艰难啦，哈，所以说这个史瓦蒂尼呢，在非洲所有的国家里面，只有他始终还是没有跟这个中国大陆建交。对于他们这样的情谊，我们是很感动啦。但是呢，我们看到了卓荣泰赖清德在去访问非洲友邦的时候，因为行程上面的关系，所以到最后呢，恐怕只能够直飞专机直飞，而就没有办法再走这个过境外交了。我觉得这个似乎呢是这个赖清德他在外交上面的一大的受挫，因为呢他从去年
从去年的时候就传出了好几个时间点，他如何的要去争取过境美国外交。可是现在呢，卡在这个中国大陆呢跟美国之间川习会即将在即，然后现在的中东局势又那么紧张，中美两大国之间要处理和交易的事情越来越重要。这个时候呢，赖清德的需求就不会被看到了。那至于郑丽文他要到中国大陆去的事情，他本来就很正常啊，因为今年上半年，现在3月不可能去嘛，那大陆在开2会，传出来很多的时间，昨天3月12号就是一个自由时报连续猜的时间里面的其中一个，所以我们就说，那我们在3月12号的时候看到他出席在各种不同的场合，那我们难道看到的是分身吗？我就说大家其实就是不用猜了啦，到那个。这也没有什么好遮掩的，我们就是开大门走大路，时机成熟的时候，安排妥当的时候，自然会跟大家报告。赖元之，第一个就是说，当然我觉得那个卓荣泰那个事情今天引起蛮大的讨论啊，哈，有几个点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前后就是一直反反复复啊，比如说机票。网友在讲啊，那是不是大家可以说先订了机票，做完之后再付钱，这是一个点。然后第二个是，你如果要看棒球，是不是可以先看了之后呢，再去付钱？所以很显然，就是这个就是他说辞反复之后的一个补救的方法。那我们是不太懂说为什么行政院长，你是一个最高行政首长，你做事要这么偷偷摸摸？那当然，民进党很多人都在那边帮他圆呐，就说啊，因为他执行可能秘密的外交任务啊，所以没有办法告诉你。可是这个总统府已经很明显告诉大家说，这不是事实，就是说他可以故弄玄虚，但是很少会讲的那么斩钉截铁，不是事实。那假设真的有执行秘密外交任务，总统府说不是事实，那总统府说谎了，所以可见这件事这个行程大概跟外交是没有什么关系的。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处理？我觉得大家都很质疑啦，就是堂堂一个行政院为什么会这样？然后，所以我就当行政院长，也就是一副那种要跟人家吵架的感觉。那其他国家会怎么看我们嘛？因为我们现在讨论外交嘛，所以我真的觉得民进党的一些政务官，他的那种格局啊，那种思维啊，真的要稍微让大家觉得受尊重一点啊。就说他现在搭的是 A320空中巴士啦，321。如果说208万来回都能够包起来，我觉得很多人愿意包这个飞机。华航是不是公开一下，是什么人都可以包这个飞机？当然能够从松子部起飞更好。就算不从松子部，208万可以坐100，它就168个经济舱，12个商务舱我觉得这个价钱到底有没有打折？你讲什么啊？ 1万1啊！你不是行政院长啊？你这是东施效颦，你知道吗？为什么是？他是华航？你华航为什么给行政院便宜？为什么？为什么？你告诉我为什么？不，我觉得华航对这样的人做这样的事有 discount， 我是可以接受的。那为什么我不能有 discount？ 啊，你就不是卓荣泰啊？为什么？因为你是平民啊。如如果大家都这样的话，那你不行了。那华航明天就倒了。那你为什么会倒？对呀，我就是要这是重点啊！你华航就是一个民营公司嘛，你对谁都一视同仁才对啊。本来不是这样子吗？我反对。就是这样子了。休息一下再回来。不一样。怎么会不一样？为什么？民众党不分区立委李珍秀第一次质询，在质询台上流下眼泪。韩国瑜给他送温暖，说李珍秀一路走来风风雨雨不容易那另外呢，今天立法院表决中选会人事，游盈隆过关担任主委，但是呢，另外有3个胡博彦、黄文玲、陈忠义被在野党封杀然后通过的是游盈隆，然后呢，这个中华科技大学校长李仲是国民党推荐的，通过了；苏嘉宏国民党推荐的，通过了；苏子乔民进党推荐的，通过了。另外，民进党推荐的3个人被封杀，但是呢，主委游盈隆是民进党推荐的，通过了那行政院质疑说，你难道是用政党立场做唯一的考量吗？那如果做唯一考量，也不会让游盈隆通过那另外呢，说民进党委员对游盈隆是有意见的，因为他有时候也批评民进党。庄瑞雄说，大家要共体时间那另外呢，这个王一川说游盈隆
你接中选会主委，对李珍秀的争议要表态，不可以给他当选证书。民众党党团说，哦，你要把黑手伸进中选会啊。然后呢，另外王一川说，国会联络人都不准踏进李珍秀的办公室。民众党团说，哇，好大官威哦！啊，立委能够指挥政府吗？你又不是行政院长哦。那另外呢，李珍秀资格熟悉的人士说，就算现任的委员也不一定挺两国论，就是现任的民进党推荐的委员也不见得都挺两国论，因为如果你说是外国哦，非要放弃国籍，他就外国人嘛。那既然是外国，是不是这个民进党通通同意呢？看一下。民众党陆配立委李珍秀立法院国事论坛初登版，院长韩国瑜先送温暖。这一路走来风风雨雨非常不容易，你即将要第一次登上发言台，希望你好好认真努力，为台湾民主擦亮招牌，为广大人民来努力的贡献。祝福你，台湾的主神妈祖保佑你。韩国瑜暖心发言，让李珍秀事后感动落泪。委员是院长有给您鼓励，所以你现在是深受感动吗？对，谢谢，因为刚才院长讲，其实我前面就想哭了，谢谢。对，很辛苦，一路走来不容易了。李珍秀激动落泪，因为立法院13号就要行使中审会7名提名人的人事同意权，还缺一席才能开会，有关未来是否提立委当选无效。但民进党对中选会主委被提名人游盈隆很有意见。王一川曾要求游盈隆得先表态要不要处理李珍秀当选争议，也传出英系立委不满游盈隆过去批评蔡英文跟民进党没道歉就不同意，但党团最终决议放行。炮声隆隆啊，炮声隆隆，大家把过去的不爽啊、恩怨啊，几乎一股脑全部都讲出来。独立机关的部分呢，我们要展现一定的一个高度，所以我们最后是一致投同意票。这算含泪投票吗？也倒也没有那么严重啦。姚武征，我觉得对行政院来说，就是怎么讲，因为在立法院里面，其实过去这2年来，就是说新的立法院组成以后，我们看到行政跟立法之间是很对抗嘛，可以说是一个零和的赛局。那包含说2026年今年总预算，其实到现在还没有处理。那我觉得行政院在这一次的中选会人事案上，其实也试图要打开一些空间啦，就包含说应该是有跟在野党这边也来去释放一些善意在人选上。那不过今天看起来一些可能在党，例如说这个胡博彦好了，这个本来行政院提名的副主委，可能因为他过去有参加过时代力量，所以可能会例如说在野党觉得说，他是不是政治立场比较强？那其实我也不清楚国民党、民众党最后把他封杀原因，但就没有让他通过。那我觉得这部分比较可惜啦，因为对行政院来说，当然会觉得说。就是其实之前大家讨论嘛，人选的部分来谈，那是不是你有觉得你推荐一些人选我也来提。那当然民进党这边也有推荐人选，那也来提。那最后是希望可以整包一起通过嘛。那如果这一次变成说，国民党推荐的人这个在野党推荐的人有让他上，然后可能民进党推荐的人一些没有过，那我觉得对行政院来说，可能又会觉得说有在。怎么讲？大家互相释出善意，口头上又蒙上一些阴影，所以我觉得这次算是有突破了，但是也是有觉得，同时也觉得有点可惜。那个，因为民进党是推荐的没有通过，因为有一些人他过去，比如说罢免期间，他就挺罢免的，或者是他很明显他言论就是有在一边的嘛。中选会当然就是要中立客观嘛。你说国民党推的人虽然是我们推荐，但是我们也会挑一些。人给让赖总统去选嘛所以最后决定还是行政院或者是赖总统，所以这个最后决定权还是在行政院。我觉得也不能讲说什么是我们是完全是按照党派来通过。然后第二个就是李珍秀，他其实今天他参加的是国事论坛呐，那国事论坛是没有牵涉到跟官员之间的互动，就是不质询，没有质询那些的。那所以立法院长当然就可以让他决定，让他上台讲完，让他这个下去。那可是问题是下礼拜一才是重点，为什么呢？因为下礼拜一内政委员会要开会，然后李珍秀他就是在内政委员会，然后下礼拜一要来的就是刘世芳，所以现在就不晓得说下礼拜一的早上在委员会，刘世芳会不会让李珍秀来质询？比如说召委邀请李珍秀说，请李珍秀委员质询，那刘世芳会不会就讲说对不起，我不接受？那我觉得这个场面就会非常难看，而且这样子确实是会让李珍秀很难堪。那我们是希望说，我觉得民进党就不要这样，因为人家就是依照宪法宣誓的，就是合法的立法委员，你在取消他资格之前，任何人不能说他的资格有问题。那如果说李珍秀他的资格有问题的话，那为什么在蔡英文时代法律也没有改变呢？所有的陆配都可以当公职人员，但是
一到赖清德之后呢，法律没变的情况之下，忽然间陆配又不能够服公职，到底是为什么？那纯粹就是凭官员自己的意识形态，他就不是依法论法嘛。所以刚刚虽然民进党一直很期望说，新的中选会是不是可以对李正佑提当选无效之诉，然后让这个议题可以受过司法的判决。可是实际上，你要让对他提当选无效之诉，是你要认定两国论嘛？那问题是，其他委员会认为这个是台湾的是两国论吗？宪法是这样规定吗？宪法不是说台湾地区、大陆地区吗？那为什么是两国论呢？所以这个是有争议的。在有争议之前，我觉得行政院不能说因为有争议，我就不承认你是立委，不让你服职权。你应该是说，把这个争议的问题解决之后，假设他真的被取消，你才能够拒绝他的质询。那不然的话，为什么都是行政院说了算呢？所以这个事情我觉得是要尊重啦。你这样子如果不处理好的话，你会让全部的陆配，不是只有李正秀，全部的陆配都会觉得说，我是不是就是来这边就是要被你们歧视？我来回应一下原之好不好？因为这个礼拜他们有3党协商嘛，最后那个院长韩国瑜有做了一个裁示，所以呢，下个礼拜一你说有戏看，我觉得不应该有戏看。我觉得民进党政府应该了解，你内政部长来到立法院就听最近院长的裁示，不管他裁的对不对，你只要听院长的话，院长准许李正秀在未来的命运还没有底定之前，他可以当立法委员，那你这部长就要乖乖的备询，不应该有戏。其实我觉得民进党都算好的啦，现在有4个委员留下来，现在就那4个都是民进党提名的嘛，那现在就算加上国民党加民众党3个，还是4比3啦。民进党还是都表决，在野党还是输了。再何况游艺农也是，虽然主席可能一般的不表态了，除非票一样才会表态。但是民进现在现任有4个委员，那中选会要5个委员才能开会，所以呢，现在人是够了，可以开会了，4加4等于8。但是呢，除了主委以外的7个委员里面，民进党还有4个嘛，需要再回来。中选会。李四川去请教侯友宜、刘慧兰侯友宜、李四川、刘慧兰因为他们是新北的现任的市长、副市长要请教嘛美丽岛电子报做了一个民调所以如果3角都的话，苏巧慧赢35.7%，比李四川赢那我们看这个一种是这个3个人一种是呢这个2个人。我们先看2个人。如果说是蓝白合推李四川，李四川赢苏巧慧，美丽岛电子报做只赢1.1%。如果说推了黄国昌，那苏巧慧大赢黄国昌那这是2个了如果3个的话呢，是苏巧慧就35.7%，李四川32.1%，苏巧慧就赢李四川，2个人李四川赢苏巧慧赢的不多这是美丽岛电子报做的那为什么呢？说黄国昌的票本来要投黄国昌的，那现在就转到苏巧慧这是吴子嘉的判断那另外呢，这个到底满不满意侯友宜7年来市长的表现？67.8%，将近70%满意很高，但是好像满意的票好像转不过来。那他在问说下一个政党你希望谁执政？说有35.1%希望民进党，28.8%希望国民党那说这个要换党做那吴子嘉说抹黑战才开始啦因为呢这个李四川才刚开始宣布要被征召要参选嘛那沈正南精神科的医生他说呢，之所以会这样的结果，是因为吴子嘉美丽岛电子报的抽样失衡因为他问政党的，他从到底是什么政党也看得出来，好像一般情况不是这样，所以以这样的比例，当然苏巧慧会高嘛所以他说实际上李四川并没有落后，那这是美丽岛电子报。那我去调 TVBS 在2个月以前做的民调那个时候呢，如果苏巧慧跟李四川1对1比呢，李四川是47比32，赢了15%。如果是黄国昌跟苏巧慧呢，那苏巧慧赢6%。如果是苏巧慧跟刘慧兰，那时候刘慧兰没有说要退那苏巧慧赢刘慧兰9%，但是跟李四川比就差15%。这是2个月，那2个月会有这么大的这个差别吗？
哦。那当时呢，也做了另外一个问，李四川、刘慧兰、黄国昌3个里面，你认为谁适合担任新北市长？李四川44%，刘慧兰7%，黄国昌18%，这可能也是刘慧兰后来愿意让贤的原因了哈。好，那么老沈怎么看？这个民调之前已经有一个类似的民调，我忘了那个民进党自己的内参民调。啊，对，那个差不多，那个时候。很多人都说这个是假民调，这是壮胆的民调，而且好像吴子嘉亲身讲，说这样的假民调对苏巧慧是不好的，他说会吓跑了很多中间选民。但是现在是你自己的美丽岛民调，这结果差不多啊，所以我们必须正视这国民党方面这边的这个。你说懒散啊、怠惰啊、时间表，你是太小看了苏巧慧的厉害哦。所以呢，一家比太高会拉会低啊。那你说我们现在去追究谁的责任，没什么艺术啦。因为我随便想去晓得3个人嘛，就我觉得蒋万安有责任，我觉得是川贝啊本人有责任，我觉得这个侯友宜的责任恐怕还要略大一点。但是没关系，现在有这样的民调还算早。所以就要振作起来，就是说你不要这是特定你刚才简单啊，这不简单的，因为苏巧慧，加上他爸爸，这个是一个可敬的对手，你再怠慢下去你就输了。苏慧，这个确实啊，苏巧慧，我曾经在节目上说她跑得很勤啊，连我在汐止的山上的活动都遇到她哦。那苏贞昌也跑得很勤，我已经2次公祭哦，遇到苏贞昌带着苏巧慧团队的人啊，在帮忙公祭哦，所以确实这个大佬说的对，他们是可敬的团队啦。那当然，李四川他是政务的市政的专业家哈，市政工程师，这个毋庸置疑。但是选举常常都是选激情的，选民众求新求变，选各式各样情绪性的原因，不一定是选专业的哦。所以这一点当然是川博他是市政的首手，但是他是选举的新手哦。这一点我觉得他在选举上面哈，尤其是团队的组成，后来侯友宜力量的加入，还有最后北桃3个市长的连线作战，我觉得对新北市都会有决定性的效果。这一份民调，我觉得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啊，就是我觉得，当然可能蓝白的朋友会觉得我讲的见缝插针，只是说，我觉得其实这个民调显示出来说，黄国昌啊，可能不一定民众党，但黄国昌个人仇恨指证蛮高的。因为这份民调里面是苏巧慧跟如果蓝白合推李四川，那苏巧慧38%，然后比上李四川39%。但如果是苏巧慧比上蓝白合推黄国昌，那就变成44%比28%。而且甚至进一步看交叉分析，就是在李表态如果是沙卡都状况下支持李四川的支持者，那如果进入蓝白合的状况，在蓝白合推李四川的时候，只有1.8%，就1%多的人会跑来支持苏巧慧。可是如果是蓝白合推黄国昌，就变成18.6%，将近2成的人会跑来支持苏巧慧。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数字也显示出来说，对很多蓝营的支持者来说，其实黄国昌他们也是不喜欢的。我觉得这份的民调哈，就说美丽岛电子报还有跟那个 TVBS 的民调有这么大的一个落差。我觉得从候选人的角度来讲，我觉得美丽岛电子报的民调就不错啊，它是一个警惕啊，就是说你要知道这个差距如此的这个小，所以呢，而且对于这个对于李四川来讲，他的其实还没有开动嘛，他才刚刚被提名，然后之后还要经过蓝白合。那当然，就说从这个方向上面来看的话，川博代表蓝白共同来去参选新北市长，这个方向是明确的。那这样子就可以当做是一个很激励自己的稳扎稳打，然后把声势拉起来。民调最怕的是一开始声势很高，到后来低。所以这个现在的状况是好的。新北立委原之，我觉得川博就是他的选情一定是往好的方向走了，因为之前很多人都很喜欢见缝插针啊，说什么川博跟侯友宜的心结啊不合啊，但就我的了解，现在整合的非常顺利，而且紧锣密鼓在做。像川博的竞选的大将啊，都沿用侯友宜之前的，包括操盘的都是。然后甚至于连竞选总办公室、竞选总部，其实都有侯之前人在帮忙找。那当然，因为川博他的过去也在新北市政府服务过嘛，所以对新北的好的政策他都很了解。还有一个优势就是，未来一定是跟台北市蒋万安一起联合作战。
台北市好的东西，新北可以做，然后双北一起推，对，还有桃园。那这3个大家说是黄金三角，这个就是以政绩卓著来取胜的嘛。那市民一定要选谢国良，还有谢国良，对。那对手就是比